刘，你好啊，小刘，过来。他不会撞我吧？来，拉拉，来了，我过来这边了。那个刘还是有点怕人的。这世间纷纷扰扰，每时每刻都存在着争斗和怨恨，每个人都有各自的烦恼。还没有结婚的就为房子、车子还有彩礼而发愁，有了车子有了房子又会为每个月的月供而头疼。有人为找不到合适的工作而发愁，而找到工作的就会为职场的关系和业绩而烦恼。结了婚了又会为婆媳的关系、儿女的教育、夫妻的关系等等而烦恼。在这社会生存，每天都要接触不同的人，而我们绝大部分的烦恼都是与人有关的。在来到日月山之前，其实有很多烦恼的事情，自己的还有身边的人一些生活上不幸的遭遇都会向我倾诉。有时候听多了总会感觉心情有点低落，就好像身边缠绕着昏暗的迷雾一样。但来到日月山之后，看着这蓝天白云、无尽的草原、悠扬的牛马，就会觉得心情特别的舒畅。这里的草原是如此的翠绿和生机勃勃，这里的天空是如此的纯净，蓝白分明，不含一点杂质。这里的奶牛是如此的悠扬自在，慢吞吞地吃着草，晒着太阳，不着不急，一副岁月静好的样子。而狗狗就会在草原肆意地奔跑，还会去戏耍那些奶牛，然后快乐地笑着，见到牛粪了就像见到宝一样，奋不顾身地淋上去。我带着狗狗在这草原自由地漫步，仿佛像个小孩子一样，带着好奇和兴奋的心情漫步在这草原上面。那些一直藏在心里面的烦恼，还有世俗上各种纷繁复杂伴随而来的事情，都随着踏进这草原的每一步，一步一步地被周围的嫩草所冲刷掉，心里面的阴霾也被清风所携带的暖阳所冲散。当我停坐在小河边的草地上，看着眼前这美好而又宁静的一切，那些一直烦恼的事情，还有世俗上纷纷扰扰的关系，仿佛显得一切都不那么重要了。我突然有点感慨，我被这世间的纷繁复杂所困扰着，但又被这简单而纯粹的事物所治愈了。我想真正的快乐和幸福是没有那么的复杂的，应该是更加简单和纯粹的样子，就像眼前看到的美景一样，没有任何的名利得失你追我捧，只有简简单单的欢喜和宁静。这世间有着太多的美好事物等待我们去发现和体验，我们不应该沉溺在那些爱恨情仇、名利得失的泥潭当中，去寻找和发现当下的美好吧，去给自己美丽的人生添一把更加绚丽的色彩。